会离开我们。嗯，好，我们现在进入第三单元，嗯，就是美国大选还是大乱。对，今天我们的节目的时间呢，就是拉长了一点，所以这个主要是想我们想测试一下我们的这个一些功能、一些项目，不知道有没有刚才我们的导播，像我们在讲香港的事务的时候，我们香港现场的画面，我们讲中国国务院的内阁改组的时候，我们有了这些人的这个图片那么明天的节目，我希望展现出来的是我们选举的我们所需要的任何地方的现场，也包括这个美国的最权威的这个媒体，纽约时报也好，华尔街日报也好，华盛顿邮报也好，还是其他的几大电视台发生任何的意外，发生任何的事件，尤其是他正常的情况之下的这等投票的情况，我们都能够立即呈现现场给大家看。我们的记者、我们的编译、我们的导播还有我们背后面的这么多朋友的这个支持我昨天晚上算了一下，参与我们意见的人、参与我们制作的人这个有多少人？有30多人。你可能都出乎意料之外吧？我没数过，我就知道很多人问我工作。对，所以这个是我们真的是感觉到我们今天能够走到这一步今天能不能在明天是我们一个起飞的一个表现，明天是不是又到我们民进电视正式开播我们之前都是一些测试那么呢，明天对我们讲是一个极大的考验，因为我没有这个电视的这个经历，虽然我做电视评论已经很多年了，但是因为技术电视我始终不敢进入的一个原因是它的技术门槛很高，它不像报纸对吧，不像这个杂志我已经太多年熟悉了，甚至电台我相对来讲还比较熟悉，那么电视台呢我真的是不熟悉，所以这个里面我们犯的错误很多，闹的笑话很多，麻烦很多，我们还有很多问题没有解决，但是我们的背后有这么多的观众，有这么多的专业人士帮助我们，我们希望有一个起飞，如果这个起飞我们成功了，就意味着一个真正的开放的自由的相对来讲比较专业的中国的全球性的电视台有可能就开始出现了。希望如此。希望如此。美国大选。那美国大选我们正式进行话题。美国大选，对，因为明天也是美国大选，今天我们就做个引子，就是美国是大选还是大乱。因为这一次他所谓的大乱，如果这个没有一个捣乱分子川普这个人出现的话呢，也不叫大乱，说实在话。这个这两天有一个著名的场景，就是这个川普在竞选的时候，有一个人说他有一个报道说他被刺杀未遂，这个媒体上很多地方都说他刺杀未遂，这就是一个这个就是没中国的这个马上就有这个微信上就在传了，说川普被刺杀，实际上没有一个正规的消息证明他是被，就是在传说。但是后来马上这个 BBC 这些比较正宗的媒体呢，他们就把美国的特勤局的这个消息就引用出来了，就说经过现场发现没有，在这个嫌疑人身上没有发现枪，然后呢嫌疑人呢在被询问和调查之后立即就被释放。每一次的这种激情呢，都是在这个美国政治里面的激情，就是大选嘛。但是确实我们到美国来时间也不能很长，20多年。那么这一次确实是撕裂的最厉害，对抗的最厉害，互相吐他白蛆丑闻很多像中国媒体讲的吐他白蛆确实很对我们很高兴。为什么呢？因为通过这么一种方式互相揭露了这个政客的本身的一些面目，使我们更加了解他们。他们试图想掩盖的东西通过这个他们的竞选互相的揭露就无限的被变大了。所以我们有机会了解这个政客也是人，也是有很多缺点的人。所以他们就说不管是谁当选，为了他们在台上受到的制约都会比以前的总统更多，因为他们的缺点和包袱都很多。这个我认为是符合于民主品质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则。但是这个人们还是有很多担忧，不仅仅是这一次川普代表的不仅仅是川普本身，他为什么会得到那么多支持？以我有限的了解，就是因为美国社会确实出现了问题美国一方面是在全球化的经济大潮的情况之下，在科学技术的发展的情况之下，尤其互联网的发展那么美国有一些地方的人，有一些产业未必跟得上形势有的呢就是生意做不下去，有的就是找不到工作，而且呢，有的是由于呢，美国既得利益
集团啊，这个都城市的既得利益集团确实很强大，老百姓感觉到他得到的实惠少、嗯、那么这份愤怒，这份啊这个是很真实的，不仅是简单的是种族问题，不仅简单的是一个反移民的问题、嗯、这个是占领华尔街以后啊，美国的民意一直没有得到一个很好的宣泄点、嗯、因为美国它的政治制度是这样的，一方面民众有充分表达自己自由的权利，但是另一方面美国有一个更坚强的东西，就是一个完善的可信的具有这个执法力度的这个法律系统，哎，这个法律系统的最终如果你违法了，他就可以抓你啊，毫不犹豫的，对不对？而且你必须要接受这种法律的惩罚。那么当年华尔街运动，他就找不到一个他的支点，找不到支点是什么？希拉里是在大选临近的几天还被 FBI 调查。对啊，嗯、所以这一等情况就是现在就大家出现，就是假如川普啊、这个这次这个选举失败了，这部分民意的这个宣泄是怎么表达出来？是沮丧，是失望，还是表现出愤怒？所以我们真的会担心呢，发生某一些意外啊。当然，如果某一个州或者某一个地方发现某一些骚乱，我觉得因为很快就会把它啊这个处理，因为美国的警察系统还是很权威的，因为它的权力系统就是你刚才讲的 FBI 作为一个阿巴马民主党的一个内阁成员，他都赶出来去把这个希拉里的问题给公布出来，那么这等法律系统呢是大家所公认的社会的这个底线，所以我觉得如果一些小地方发生某一些骚乱或者发生某一些激进的行为，我觉得法啊这个警察系统啊甚至其他系统呢迅速可以把它处理掉，但是如果变成一个全国性的骚乱，或者是发生某一些意味的我们现在还不知道的重大事情，情况就不知道了。不管怎么样，这个我们不喜欢大乱，而是一个这个大啊完完就是再正是这个美国的政治的走向它的正轨，但是美国的问题仍然凝重啊，所以新上任的总统呢日子不好过。我们今天呢，不过我对美国的政治的了解比你呢差远了。不，你不用谦虚。今天我们请了一个专家，就也是上次上了我们节目，这一次呢我们也想他来帮我们测试一下我们的 Skype 啊行不行得通啊。其实当面测试也是一个技术性的理由，其中一个的原因就是他确实对美国的政治啊有很多的精到的研究，而且呢一是追踪他本身学的也是美国的国际政治学，那么在转型政治对美国的这个选举制度啊有一直有细致的这个观察。我不知道我们的导播有没有接上，接上我们的王俊涛博士，有接上了吗？对，我们现在在接啊，所以这个我们的技术的这个流程呢、啊、就是没办法马上达到一种极部的这种同步的一种程度，我注意到了切换。对，这种切换吧，就是在各大电视台都是一个问题啊，你都可以发现它有一个迟号啊，就是信号的迟号啊。那么现在可以，王博士在吗？谁？王俊涛博士，你好。你好。你好，就是刚才我对你的赞扬不知道有没有听到，就是我说你作为一个哥伦比亚大学的政治学博士，不仅对国际的转型政治呢你有很多的研究和观察，但是同时呢你对美国的选举制度呢有很多细致性的观察。我首先想请教你一个问题啊，最新的消息啊，有什么最新的消息和进展？最好的就是在 FBI 的主管在澄清了没有改变他们七月份不起诉这个希拉里·克林顿之后呢，希拉里·克林顿的选情有所回升。我看了一下，但是呢，这个回升呢，在主要的民调回升呢，也不到1%。也就是说呢，这个从现在《纽约时报》的报道看呢，这个那个北卡的选举将是个非常关键的选举。那么当然，这个所谓的关键选举对克林顿来说，如果要赢了北卡呢，就肯定能赢了。但是他输了北卡，当然也不见得能输。但是呢，北卡的选情看来在两党都比较焦灼。再有呢，就是对 Trump 的一个好消息，就是共和党，就是原来对他很不满的共和党的票呢，现在开始对他回升。就是呢，有些党员大概经过一段时间的思考后，决定为了不让民主党当选，包括因为我们都知道这次选举其实不光是关系到一任总统的问题，还关系到美国的未来的最高法院的大法官的这种。那么现在看来，共和党呢还是决定，就是很多的党员还是决定要挺川普，为了不让民主党当选。
还有一个州呢，这个我知道关键的摇摆州呢，还有一个就是佛罗里达州的情况呢。嗯，哦，十个州实际上都比较关键，但是我们讲的是说，其实《纽约时报》讲的这个观点就是有两个。第一个呢，就是说，比如说在在这个北卡这个呢，好看，就是一个就是在总统的这个民调，现在是打平了，就两个都是呢，这个46-46。但是在这个州长的选举中呢，这个共和党领先一个点儿，但是在这个参议院的选举中，共和党领先一个点儿，在这个州长选举中呢，好像民主党领先一个点儿。那么就是说，他的选举很焦灼。北卡可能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这个一般来讲，在别的州呢，受过高等教育的白人呢，不投Trump的票，但在北卡好像是这个大学的学生呢，也投他的票。那么这个我们又仔细看啊，那么还有一个就是。佛罗里达州呢，其实是讲的说，其实希拉里·克林顿如果要是，大概有十，美国有十个摇摆州，如果能赢了这些州，大概就能当选。因为主要在摇摆中间，佛罗里达呢，俄亥俄还有这个北卡呢，它的票数多一点。但说这意思说，如果克林顿如果能赢了北卡的话，那么大概他能够稳操胜券。但川普如果赢了北卡呢，这也不见得就能赢别的州。嗯，那你个人的估计是怎么样？你觉得希拉里赢会赢得怎么样？输会输得怎么样？你个人的估计？老政在这个好像在美国的老观察都认为在希拉里搞不定局了，其他都是大家吵来吵去。但是现在又出了个新问题，就是最近的报道，当然我没有去仔细核准过这个来源有多可靠，就是这个有些选举人说，就是因为我们知道美国的选举制度中呢，如果这个州这个党获胜了之后，绝大多数州都是。就是选举人呢，就要按照主流的意思，就比如派出去都是民主党的人做选举人。那么，但是这些有的人州的选举人说，他们即使是民主党获胜，他们代表民主党去，他们也不投希拉里·克林顿的票。那么这就有一个问题，而在有些只有大概美国只有这个十来个州是有强制性的在法律上规定，其他的州好像都还不是强制性的。那么这样的话说，就是即使希拉里·克林顿赢了所有的选举人的话。那就赢了这个足够的选这个州的票，但是如果假如在投票那天有的选举人跑票的话，那么他可能还是一个未知数。不过呢，现在在有的民调上看，从他能够拿到摇摆州，在一般上他拿到的摇摆州的话，如果拿下来的话，那么在即使民调呢比较接近，但是他现在一直是在这些摇摆州是稳居多数，就是虽然很接近，但一直稳居多数。那么如果他拿下来的话，那么他的票数应该现在有290个。选举人左右，那么就是说远远超过271票。也就是说，现在出现一点，这个就是在民主党，比如拿到了这整体的选举人，但即使有一个别民主党的这个投票人跑票的话，也可能不会影响他。但是呢， okay. 这次选举毫无疑问呢是一个比较牵动人心。是啊，是啊。我想问的就是这个问题，就是说您觉得啊，我明天会不会发生意外？当然意外吧，就是一般出乎我们意料之外的。那我们先去揣测一下，预测一下，你觉得有如果出现意外，主要会有哪一些意外会出现呢？我觉得最大的意外就是选举争议，像2000年那次似的，有的地方会重新计票，有的地方甚至会出现一些局部的骚乱和暴乱，砸了投票场所，这个地方还得重新投票。那么而且呢，这些重新票在重新的投票过程中，双方在进行重新动员的话，可能会导致选情的一些微小翻转。这种情况呢，虽然不是很多，但是从现在的情况看，可能在局部地区发生这种骚乱呢，不是没有可能。如果发生骚乱之后，可能就要重新计票。如果要重新计票的话，那么双方在投入重新的在这个登记啊什么的时候，那就很难说了。因为我们知道呢，美国的选举呢，在有的州的管理实际上还是比较松的，就是你去登记之后，如果你是公民，你去登记也就登记。那么只有在人家告你的时候，你可能才会查你；如果不告你，可能也让你投出这一票。所以现在呢 ，Trump 的这至少 Trump 的选民呢，已经放出这个话来，他们是怀疑整个 Trump 自己总理说这个选举可能会被操纵，对他是不公平的。那么对他的支持者不公平，而且有的呢，这个还放出话来说，还甚至还在进行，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些报道说，在进行什么荷枪实弹的演习。如果一旦发生了这个，我觉得夸张了。啊，但是不过啊，我们的记者，我们的朋友。从各个地方发来的消息看呢，好像各个地方的这个国民兵
警察的警惕和巡逻好像确实是比较凝重。国民自卫队国民自卫队在机场啊，比如说昨天的拉瓜比亚机场，然后昨天的洛杉矶机场，昨天的华盛顿机场都是非常的紧张那么是不是你觉得国民体系，我觉得这更多是为了防止在局部形成的压力。那么这其实要说乱的话，美国60年代后期呢是更乱，那时候军队都已经开到大学里杀人了，但是那段民权运动和这个反战运动啊，已经在美国的主要大城市都搞得天翻地覆。但是那时候有一个特点，就是美国的主流精英呢还是对他这个体制坚信不疑，主要是一些左翼还有这个大学生在做闹一些事儿。但是现在不一样，现在呢是美国的精英和大众都深深地处在一种分裂之中。那么精英当然说在对川普问题上精英是一致的，可是呢在这个对待美国未来的方向，因为希拉里·克林顿呢他是在对待川普的在政治文化上，希拉里·克林顿毫无疑问就是他的建制派的这种色彩呢，理性的色彩和他对各种政策认真回答的这个呢，这是赢得了共和党中多数人应该都说可以认同他的这个选举的这种风格。但是呢他们没法认同的是希拉里·克林顿呢，因为当时也有这个当时这个桑德斯的压力，他在政策上呢比奥巴马可能还要进一步的有所左转的话，那么在这一点上呢他们很难认同。所以美国的精英现在有一个深深的分裂，这就和以往的不一样。因为在这个60年代后期出现大规模这种骚乱，你可以看到国会的多数民主党总统在共和党手里在那么，但是呢他们还是可以去进行这个一定的这种局势控制啊等等，他精英在这上没有什么太大分歧。那我王博士，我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不担心就是说选举完了以后美国社会不会这个出现，我不担心出什么大骚乱啊，刚才何先生提到啊这个国民自卫队进驻机场啊，这个交通要道等等那些情况，那情况对确实是我也看到过Penn Station 很多荷枪实弹的，那确确实实跟防空有关系。以这个戈尔和这个布什大战的时候呢，我当时也有种感觉，那时候我来美国时间不长，我就觉得美国社会要撕裂啊。可是呢选完了之后第二天人们该干什么还干什么。但这次不一样的地方在什么地方呢？你提到了精英对这个这些精英和民众的分歧，支持精英大部分支持这个希拉里。我今天看一个统计数字，美国的报纸57家只有两家支持穿这个希拉那个川普，别的人全部支持这个，基本上支持这个希拉里。这是一个标，这是一个指标，就是我觉得大选之后会不会导致这个民众普通民众和精英的这个撕裂的进一步加剧，这个美国社会最后更多的分向两极化，这是我最担心的一个问题。不，小平，我觉得你说的不够准确。就是当你说57家主要的媒体都，其实他不是支持希拉里，他是反对川普。但是中间很多共和党的色彩的媒体并不支持希拉里，他呢，但是呢，他也不支持川普。就说，所以在这个地方呢，他们很矛盾。其实现在我觉得最恨川普大概是共和党，不是民主党。民主党不过就是因为呢，在现在这个情况下，他几乎可以滚操胜券里面，他没有必要去恨川普。川普，而且川普是在给他们帮倒忙嘛，是在高级黑共和党。按照用中国词来说，在高级黑共和党，那么这个共和党实际上应该说最恨他。因为像 Fox， 我注意 Fox 并不支持希拉里，他只是他反对川普，他一直在反对川普，因为他反对川普是共和党的立场。因为我们都知道共和党是比民主党更老派，他对于一些这个异端呢，实际上相对来说更不宽容共和党。而这个川普是太离经叛道，虽然他变成了共和党的候选人，可能在很多共和党看来也很滑稽这个事情，因为他根本也不体现共和党的理念。比如在这个我那天讲到两大问题，美国政治两大问题，第一就是宪政，第二个就是这个全球化。在这两大问题上，共和党的传统的共和党的总统都是非常坚定的建制派，就是坚决维护美国的三权分立，维护美国人的自由，维护这个美国现在的这个制度。那么另一方面呢，在全球化问题上是坚定的要承担世界的领袖的角色，共和党领导人在此上呢一直不含糊的，但这次川普给他颠覆了。再一个呢，说这个美国呢，这个精英和大众对立呢，这个也很难说，因为在这次投票中间，实际上在大众中间也有比较大的分化。那么所谓的分化就是说，其实就是我们讲的有三个特点，就是三个特点都具备的，一般就投川普的票，一个就是他是白人，
第二个，它在全球化的进程就是失败者，就是在整个的对外贸易中间呢，在这个美国的对外发展中间失败者。第三个呢，它是白人，这三个特点都具备了之后，那么他没有受过高等教育，那么这三个特点具备了之后，他一般是川普的选民。但是如果这三个特点中有一个特点不具备，即使他是大众，那么他也不一定会得川普的票。如果他是少数族裔，但是除了华人之外，王博士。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川普的作用，会不会导致这一次，共和党失去参众两院和失去白宫这种全输的局面？这个呢，我觉得就很难说的，因为呢，参院和众院的选举呢，我是觉得啊，就是说呢，共和党不见得能失去这两院，因为美国对于这个在这个一些大的政策问题上还是比较认同共和党的。这个就是美国的精英，他不认同川普的总统选人，但是还是任何共和党在各个州和各个在参院两院的这个领导人，他们还是认同的。那么现在的问题在于说呢，即使川普当选，我估计共和党即使两院都是共和党，他们也不会支持川普，他们能跟民主党人一起去背着川普那种民粹主义的这种政策，过激的对美国社会的改造，或者背着他这个政治强人的姿态。这个还有一个就是刚才你谈到了鉴于大选形势的这个变化，共和党的一些大佬们都转向支持川普，以防备这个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民主党总统希拉里当选之后提选这个新的最高法院的法官，最后导致最高法院法官倾向自由派。你能不能把这个再详细的说一下呢？这个我觉得呢，现在所以他们现在更多的可能，我觉得他们不呢，因为他们不大可能再支持川普了。今天《纽约时报》列了个160个共和党，这160个以上的共和党大佬，你看今天刚出来的，下午刚出来的，他把这个160个大佬在什么时候情况下说不支持川普，甚至有些人是号召投希拉里·克林顿的票，你们可以查一下。中间其实有些人有所转变，但我觉得呢，他们呢就像 Rand 一句话，这个说得很清楚，他说我们是要尊重共和党主流的意思，所以我觉得他们可能更多是要守护共和党的这个国会中的多数，或者造成至少就是在这个票数呢相差不悬殊中，能去否决联合民主党中呢跟他们相比较有一致的人呢去最后否决总统的决策。再一个呢，希拉里·克林顿呢，就是我觉得他可能在这次选举中，他也被迫采取一些比较过激的方式，比如对少数族裔啊，为了让选民那些能支持他，但实际上他当选之后呢。以我对他的这种观察的话，他可能会做一些弥合工作，他会让他的政策在一些方面呢向共和党这边靠拢，缓解呢这个美国这个大选造成的这种创伤。对啊，我看这个谁啊，这个韩连朝先生写了一个评论文章，他就说川普啊也在修正自己的这个政见，让自己的政见呢更多的靠近传统的共和党，这是不是？这个我插一句啊，这个其实呢，川普在总统中的这些过激言论倒不值得担心，因为我们都知道，美国在没有当选总统的时候呢，他们都会就是走比较激进的路线，为了争取选民，就提一些比较极端的方的东西。那么这两个原因，一个原因呢是他们要拉选民，还有一个重要原因呢，不知道总统怎么回事儿。比如说，人家说克林顿当年没当选，对中国态度很强硬。那当选之后呢，当美国的这些做决就是在专门做决策咨询的机构把这个一个清单交给他说离开了中国合作，美国在全球的什么什么方面就无法再展开工作的时候，克林顿一下就蔫了，就他知道他必须得。那么我觉得呢，川普当选之后人家给的一个单子也在这儿，现在很多人对川普的攻击啊不是他某一个政策，而是他这个人一贯的为人和心态，他的性格，这个人实际上是一个不会去接受别人的。你比如说像这个在这个三次竞选辩论中，人说头半个小时他可以听从他的团队的劝告在那忍耐，一到第二个半小时开始光当时啊，本性这个难以控制。他这个人呢，对，他这个人会在他的性格，对，他不是在于他的具体政策，这些都可以变，但是他的性格是很危险的。所以希拉里肯定的就咬住这点，我们怎么可能把按核按钮的那个交给川普呢？所以你是不是也担心，如果川普当选了以后，不仅是美国可能会乱，全世界也会跟着一些乱呢？不，现在全世界政治都在大洗牌，像菲律宾出了杜特尔特，中国出了习近平啊，什么这个俄国出普京，我觉得世界政治都在大洗牌。那么在这种大洗牌过程，各国的乱象会交织在一起，咱们
家呢，就具体情况来看，这个每个国家的情况怎么样。OK， 你比如说吧，你说这个美国在中兴起来，世界会受一些牵动，那杜特尔特呢，在这个过程中，菲律宾肯定要受影响，中国也肯定受影响，但习近平那一大盘棋也是下得够乱的。OK。OK， 好，我最后请教你一个简单的问题啊，因为明天呢、啊，我们大概有十几位专家和学者呢，都想上这个节目，我们请他们上节目，那么他们的观点呢，都是有一啊各个方面各个立场，明天我们希望呢，继续请你能够上我们节目，但是我想问，最后问你一个简单的问题，你是住在新泽西吧，对吧？对。啊，那你投不投票啊？我没有。哦，你没有投票权，你还不是公民，那你还要保持中国身份。在这个选举中呢，我是呢只讨论问题，我不去这个在选民。OK， 我知道你不去投票了，但我想问的是新泽西的这个情况怎么样？你简单一句话回答给我就可以了。我觉得新泽西可能还是会投希拉里的票吧。OK， 那好的，我非常感谢王博士给我们的这个很多精到的这个见解。明天希望你这个继续帮助我们，帮助我们把你的观点继续这个把你的观察告诉我们的观众。但是明天有一些人可能跟你意见不一样哦，其中有一个人啊、是中国网红啊，现在呢他正在赶往我们的摄影棚，明天希望他能够时间来得及，赶得上我们的现场。这个人其实我也没见过面啊，人家告诉我这个人很有名，而且呢他是比较立场好像有一点组成，我不能对啊，我现在不能告诉你名字啊，因为我对他也不能那么了解，同时呢我也不能保证他明天能不能准时到现场，当然我们希望他到现场。我知道现在有几个人在美国呢来观选来了，对。对，我们希望给所有不同观点、不同立场的人都呈现一个平台。明天你就会看到我们这方面的这个表现，好吧？我知道你是一个不怕被别人批评的人，也是一个不怕跟别人争议的一个人，所以这个是做到8.0。OK， 我们今天开玩笑，谢谢啊、这个今天我们明天的节目啊比较漫长，有6个小时、那么参与的学者呢有十几位啊、现在希望十几位都能参加，也有的人更还其实还有更多的学者呢可以参加，我们现在时间上把握不知道能不能来得及啊、因为有一些是这个信号不好，因为有一些我们的记者在东南亚，有一些这个我们需要请表达意见的人在欧洲啊、然后这个上面他如果网速不快的话就影响我们，对通过电话的方式啊，而且这个会出现哪一些意味啊不知道，但是呢我们已经今天我们的导播已经展示出了我们的继续的特征啊，那么呢我们这个明天啊、对我们讲是一个考验，对美国来讲是一个考验，美国是走向乱还是臣子一切又回归这个正常啊，我们对于我们这么一个媒体来讲，一个新媒体来讲，是这个走向成功的开始，还是我们也就是无数媒体泡沫的这个一个泡沫啊、明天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机会，是一个考验，要有信心，要有信心。但是不管怎么样，我觉得我们的观众很欢迎，就是我们出很多问题，出很多纰漏，都是鼓励啊，都是我们的一个过程。我们就想把我们的成长的过程啊、呈现给大家看。之所以呈现给大家看，是希望得到大家的这个指导。观众最大的、最多的希望就是我们的内容的含金量多一些。至于技术上的东西吧，他们都有最大的宽容度。含金量主要是靠你了，那不是没有什么含金量。这个我们的王博士啊，明天我们的客人啊，都他们都是有含金量的客人。对，明天我们想请这个两位嘉宾到现场啊、最开始是想请一位，后来发现不行，还要请两位。结果今天看到数字有6位，我都有点恐慌了。我们的摄影盘我早几天讲了，摄影已经都变得有一点规模了，但是能不能赢了这么多客人，现在还不知道。也许我们采取的那种方式就是轮流到摄影盘的做节目啊。那么呢，我们还有很多的这个专家学者也要连线，还有一点，我们会及时的把这个美国各地的这个选举结果的现场能够播放给大家看，我们也会及时的把美国最主要的媒体的观点、他们的分析、他们的及时报道来呈现给大家看。我们希望我们的媒体、
不再是一个政党的媒体，不再是一个财团的媒体，不再是只有一等声音的媒体，而是所有重要的声音在我们这里都能发布出来。好，谢谢大家收听收看民进编辑部节目，谢谢。